小班的时候，妈妈告诉我有一个祖国妈妈，可是我从来没有见过她。宝贝啊，这面红红的就是中国的五星红旗。妈妈，中国是什么呢？中国呀，就是我们的祖国妈妈，她住在圆圆的地球上，把每一个孩子都抱在怀里，就像妈妈这样抱着你。她今年呀70岁了。祖国妈妈也是我的妈妈吗？她会像你一样爱我吗？祖国妈妈也会像妈妈一样爱你。奶奶才60岁，祖国爸爸都70岁了，他会像奶奶一样有皱纹了吗？他会像你一样涂口红吗？等你长大了就知道啦。我知道祖国妈妈是画册里红红的国旗，是长城，是故宫，是国宝大熊猫，是音乐楼柚子花的清香，是图书馆厚厚的书本，是爸爸课堂上那张大大的地图。小张老师，我们的祖国妈妈有多大呢？有我们幼儿园大吗？有福建师范大学大吗？有福州那么大吗？我们的祖国妈妈很大很大，比我们的幼儿园还要大，比蓉城还要大。那我们的祖国妈妈是不是很老了，也和奶奶一样有皱纹了呢？我们的祖国妈妈呀，有着5000多年的历史，她有很多很多的皱纹，江河湖海是她的皱纹，历史留下的脚印也是她的皱纹。我知道了，老师带我们参观林则徐纪念馆时看到的虎门硝烟，也是岁月留给祖国妈妈的一道皱纹。一心装满国，一手撑起家。祖国妈妈有许多许多的孩子，有许多许多的故事。祖国妈妈是我们的大家，所以我们要像爱自己的家一样爱我们的国家。我是中国青年，我是祖国忠诚的儿女，五四火种在心，先辈夙愿在胸，复兴大任在肩。今天面对国旗，我们庄严承诺，奋斗有我，让人民更加幸福，奋斗有我，让家园更加美好，奋斗有我，让祖国更加昌盛。百年传承，今日到我，激荡未来，壮志在我，青春万岁，强国有我。我们是五月的花海，用青春拥抱时代，我们是出生生命点燃未来。
只要有梦想，有梦该去闯，全世界一盏漂亮的掌。雨路过操场，我却想赖床，能不能把我美放一放？这世界的太阳，因为自信而能把我照亮。这舞台的中央，有你才闪亮，有你所以发着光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认真的过每一分钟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的心跟着希望在动。我们都已经长大，好多梦想要飞，就像记忆中成长在信心的时代，用青春拥抱这个时代，用力的跑，别怕跌倒，才有机会变成主角。我要成为大复兴的力量，哪怕我们不一样，但都有自己的理想，共同的倔强，追着破的方向。幸福都是奋斗出来的，不是凭空想象出来的，靠自己创造得来的，才最最最最厉害的。我们都是五月的花海，我的未来自己来主宰，不要怕失败，在这个时代，我是新的感觉，喊拼命的风采。长久之历史，而此长久之历史积沉重压，以桎梏其生命而臻于衰敝者，又宁荣惠。然而吾族青年所当信誓旦旦以昭示于世者，不在营营辩证白首中国之不死，乃在汲汲孕育青春中国之再生。青年寻导乎此，本其理性，加以努力，进前而勿顾后，背黑暗而向光明，为世界尽文明，为人类造幸福。以青春之我，创建青春之家庭，青春之国家，青春之民族，青春之人类，
青春之地球，青春之宇宙。思以乐其无涯之声。一日有一日之黎明，一击有一击之黎明，个人有个人之青春，国家有国家之青春。青年之文明，奋斗之文明也。与境遇奋斗，与时代奋斗，与经验奋斗。故青年者，人生之王，人生之春，人生之华也。青年之字典，无困难之字；青年之口头，无障碍之语。为之跃进，为之雄飞，为之本其自由之精神。启辟之思想，锐敏之直觉，活泼之生命，以创造环境，征服历史。愿中国青年都摆脱冷气，只是向上走，不必凭自暴自弃的活的话。能做事的做事，能发声的发声，有一分热，发一分光，就连萤火一般，也可以在黑暗里发一点光，不必等待炬火。青年们先可以将中国变成一个有声的中国，大胆的说话，勇敢的进行，忘掉了一切利害，推开了古人，将自己的真心的话发表出来。真自然是不容易的，譬如态度就不容易真，讲演的时候就不是我的真态度，因为我对朋友孩子说话的时候不是这样的，但总可以说些较真的话，发些较真的声音。只有真的声音，才能感动中国的人和世界的人。必须有了真的声音，才能和世界的人同在世界上生活。独立寒秋，湘江北去，橘子中后。看万山红遍，层林尽染。满江碧透，百舸争流。鹰击长空，鱼翔浅底，万类霜天尽自由。怅辽阔，问苍茫大地，谁主沉浮？携来百侣曾游，忆往昔峥嵘岁月稠。恰同学少年，风华正茂，书生意气，挥斥方遒。指点江山，激扬文字，粪土当年万古侯。曾记否，到中流击水，浪遏飞舟。
国。